是不是常看到指数上蹿下跳，却摸不清背后藏着啥门道？其实不用急，掌握对方法，就能从这些波动里看出比赛的真实走向。今天要聊的这款预测工具，就能帮你做到这一点。其中最关键的2个指标是大小球指数和让分指数。别看这俩指数看着简单，里头藏着的信息可重要了。和比分走势关系特别近。这款工具不只能自动盯着全球各大联赛的实时指数变化，还会结合比赛里的控球率、射门次数、危险进攻这些关键指标，从多个角度建模型分析。这样一来，就能帮我们排除市场上的干扰，找到真正有价值的比赛机会。尤其是在没有明确盘口，或者球队基本面不清楚的时候，它能通过实时数据建模，判断当前指数合不合理，还能预测接下来比赛会不会按指数预期的方向走。这种分析方式不仅让预测更稳定，还能帮我们认出那些被市场带偏的比赛，做出更准的判断。另外，它还有破蛋提醒、冷门信号识别、绝杀概率分析这些功能。一旦比赛出现关键变化，比如终于进球了，盘口突然变了，射门变得频繁了，系统就会马上通过手机或电脑发提醒，让你第一时间做出现场决策。比起光看市场赔率或者自己瞎判断，这种靠数据建模的预测方式更稳定、更有效，也适合长期用。要是你也想试试用这种工具提高预测准确率，可以用绿泡泡搜上面的个人号，了解更多它的分析逻辑和实战案例。你会发现，抛开情绪干扰和市场误导，很多比赛其实都有规律可找，预测也会变得更有条理、更科学。